Ali, Ali, Ali。大家好，我是朱家，现在我在南港的茶园，我在这边采茶。我第一次来，我第一次体验，可是今天我们一起看看台湾跟土耳其的茶的文化，还有你们会看看土耳其甜点跟台湾的茶适不适合，因为你们知道我们超喜欢茶的旁边吃甜点，对不对？今天我会试试看台湾的茶跟土耳其的甜点。现在我采茶，我好厉害。Come on. 现在我的旁边有专业的一个金融，他带我这里认识台湾茶的文化，欢迎我的 YouTube 频道。我不知道这个文化，所以你可以介绍给我一点点吗？因为是我真的不知道。OK， 好，那今天主要就是要带你，就是来体验南港茶山的文化。Oh. 那第一个呢，就是楼茶。这个是。要。OK， 就是这就是主要我们台湾包种茶的发源地嘛。那包种茶主要是做清香型之外呢，就是经过一些浪清的过程，会让这个茶很甜，对，所以喝起来就不用再加糖了。哦、oh, ，可以，这个是不用加糖。要，等一下我会试试看。好，茶会很香、yeah. 很甜这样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包种茶。包种茶。那我们刚才做完之后，经过烘焙之后呢，然后我们就要来检查汁，就是我们要把这个。比较粗的这个茶梗要挑开，这样茶会比较更甜水。因为如果有茶梗的话，有这个茶梗的话，就是茶水会比较苦涩，所以我们就要把它另外挑开。那您回去泡的话呢，就是温度大概95°C的水，第一泡的话就是1分钟，第二泡1分10秒。这是我的。第一个泡的时候1分钟，第二个泡的时候1分10秒。1分10秒。对。之后我可以喝。嗯。这样的。呀。你看，我的包装茶好了。这个是闻起来淡淡的花香，我现在试试看味道怎么样。啊，这次真的蛮好喝，喝起来清甜的，我超喜欢的，不用加糖，这个是已经很好喝，南港的包种茶。桂花金萱，真的很香，我试试看。叮叮，这个是蛮好喝，这个是很像土耳其的酸蜜桃的红茶，在土耳其真的很有名，每个超市有，超商有，这个是真的很香，甜甜的这个味道很适合土耳其人，我超喜欢了，我还有喝第二杯。可是你们找到这么好喝的一个茶的话，你们还有需要看好看的一个风景，对不对？我带你们去好看的一个风景。
看这个风景真的蛮漂亮的，我刚刚热色的一个房间喝了茶，现在我们来了浴室的一个房间，你们看这里是真的浴室的，还有这边有什么吗？你们看这里有特制的甜点软糖，跟台湾茶一起回试试看。也有桂花东方美人茶，我看看味道怎么样。哇，这个是很像土耳其的水果茶。还有你们看这个颜色很像土耳其的红茶，如果你们给土耳其人的话，他以为这个是一个红茶，蛮好喝的。还有我要试试看这个跟土耳其的软糖，在这边有，你们看，因为是我土耳其人超喜欢。红茶跟热红茶跟一起吃土耳其甜点，对不对？所以今天我可以试试看台湾的茶跟土耳其的甜点。真的，一起超适合，我超喜欢了。土耳其人已经喜欢甜甜的，一起的话非常好喝。土耳其红茶跟台湾茶哪里不一样？土耳其人你们知道，就要很多糖。我比如说喝一杯土耳其红茶的话，一定加三包糖。可是台湾的茶不用，因为是回甘，直接喝就好了，蛮好喝。闻起来真的很好，我看看。哦，有一点浓，可是加糖的话一定很好喝。可是闻起来真的很香。谢谢老师，现在我们下一个毕业。我来这边认识很多台湾茶的文化，还有我喝了很多好喝的茶，我推荐你们，你们也来这边试试看。因为是这里是从台北到这里是开车只是半个小时30分钟，很近。还有你们来这边可以体验很多茶的文化，还有你们可以喝好喝的茶，包装茶。如果你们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你们可以订阅 Best of Taiwan， 还有你们可以分享这个影片吗？拜托分享，我很喜欢你们，我很喜欢台湾，老台湾，拜拜。